在40厘米的距离啊，开启2档，10分钟的温感不明显；开启最大档，又太热。在30厘米的距离啊，开2档比较舒适。大家可以测试下你家沙发与茶几的距离是否能够放得下，又或者在电脑桌下面取暖还是不错的。当然有个前提啊，要注意电线的安全，取暖设备旁边不要有易燃物和电线，免得发生危险。桌面取暖器怎么说呢？食之无味，弃之可惜。我简单查了下淘宝销量最好的电脑桌和大部分工位的尺寸啊，都是1.2×60这个尺寸。我模拟了这个尺寸，并且没有放显示器，只是放了笔记本和 iPad， 还有小姑娘大概率会放在工位上的玩偶和绿植。同样的问题，没有地方直放了，不能享受直吹。我之前也担心，会不会吹坏鼠标键盘的问题啊？然而并没有，这也意味着你的手在键盘或者鼠标上，它是吹不到的。斜着吹70厘米的距离比较舒适，只是这么远的距离啊，会吹得脸和眼睛干干的，特别是小姑娘喜欢戴个美瞳、隐形眼镜啥的，慎用，强烈不推荐。踢脚线取暖器呢，是全屋加热速度最高的，升温最快，但是使用过程中啊会有异味。我间断的使用40小时以上的时间，异味的问题并没有减少，每次开启都会有一股刺鼻的异味。在我使用的另外一款1000元以上的踢脚线取暖器啊，也存在同样的问题，只是随着开启的时间，不知道是我鼻子适应了，还是只是开机的时间才有。使用15分钟后啊，味道就小了很多。还有一点，不要与墙面贴得太近，与墙面至少保持10厘米以上的距离。它的热风啊会把墙给烤热了，在热成像里面看着特别唬人，像个火箭发射的那个东西。温度啊其实也没有多高，只有30度左右。如果长期开启，尽量不要再有挂画光相片或者挂钩附近。如果说是贴壁布的家里，尽量和墙的距离啊再远一些。另外，我们买的这款先锋的没有侧翻保护，翻过来也持续加热，连18.9块包邮的小太阳都有了，它没有，的确说不过去了。电油汀在有限的时间内啊，加热效率的成绩啊并不理想，但是我们内容团队啊都抢着去使用的一个取暖设备。虽然要通电5分钟才能有热感，但不管在20厘米还是50厘米，都能感受到热度，而且不会有不适感。并且这款电油汀在我们买的这些取暖设备里颜值最高，甚至你还可以把吃不完的外卖放上面加热。使用体验也是除暖气外比较舒服的。小太阳安全方面啊都说存在隐患，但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？在南方特别好用，夸张点说啊，在小太阳的跟前啊是天堂，起身去个厕所就是地狱，还他妈是叠加魔法穿透的效果。暖身毯我买的这款是比较大的了，1.5×80的，小姑娘用没啥问题，我300斤的胖子用盖腿有点小了，包不住我的大粗腿。体感上比较舒适，功率呢比较低，在沙发或者办公室被动取暖的一个小神器，特别是潮湿的南方，有时啊盖个毯子也很冷，电加热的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。作为妇女之友啊，建议妹子们人手一个，每个月不舒服的那几天，这东西比暖手袋好用，贱内亲测。碳晶毯怎么说呢？真是失误，买的这个尺寸啊太小了。我本来想买来测暖脚的，结果暖久的效果啊特别好，完全可以当成电地暖来使用，功率也不高，只是花纹太丑，没有知名品牌在做，对品牌呢说实话没什么信心。我经常一个人在偌大的办公室里面加班，开空调呢也没啥用，旁边一个电油汀，脱了鞋脚踩在上面，开9档特别烫，开6、7档正好，开9档的时候大概有个65度左右，舒舒服服的。再说下空调啊，前面几个取暖设备像小太阳、电热炉、踢脚线都属于焦耳定律取暖，效率呢是肯定不如空调的。空调是把电转化成动能，做成室内外的热交换，并非直接把电转换成热，所以肯定最省电。卧室的空调啊一般都装在墙壁的上方，并且风力不大，强烈建议加个小风扇加强对流。夸张点说啊，避免发生头热脚不热，室内顶部30度脚上13度的情况。
另外，冬季使用空调取暖，刚开机或者说使用几十分钟后啊，会吹冷风啊，或者不吹风，同时也会感觉到空调外机在抖动，空调室内机在大喘气。这时你不要慌，不要害怕，不会爆炸的，空调没坏，很正常。冷静、理智、稳重。这个呢是空调在除霜，不同的品牌啊，除霜的时间不同，普遍在3到5分钟。当然，年头长的空调啊，也有可能更久，10分钟左右。除霜的频率啊，大概是在45分钟一次。当然，室内外的温差比较大，又或者室外的温度特别低的时候，除霜的频率与除霜的时间也会增加。至于电费方面啊，我们简单来说，算个不严谨的粗账。我假设大家11月、12月、1月每月在家里面睡25天，剩下的几天出去浪，年轻人嘛，1个月浪4、5天不回家，很保守了。哥年轻时大半夜的回过家，又或者加班网吧通宵，约妹泡在唱 K 开房啥的，很正常。每天你在家，我就只算7个小时。2月份你出去春节假期，就算你住15天，如果你用1500瓦的取暖设备，大概要922度电；2200瓦的设备啊，需要1353度电。你再算上你的电费，要花多少钱，这个账就清楚了。注意啊，咱们国家的电费啊，一直是很便宜的，因为今年资源比较紧张，稍微改动了一下。1年电业局认可的电户表啊，一户超过2760度就为第2阶梯了。每个地区贵的价格不同，1度我们当地也就贵个5分钱。如果你和人合租，加上夏天空调不断，我家主卧1年空调用了1253度，书房用了1061度，只是俩空调1年就2314度了，还不算其他电器。如果你家里面用的是电热水器，或者你的生活很精致，养个热带鱼啥的，又或者像我一样有个特别懂得生活的贱内，烘干机、烤箱、空气炸锅、干鞋器、水暖毯、蒸汽拖把啥的，一个都不少，那么你大概率就要到第3阶梯了。我们这儿内度电贵3毛，算上股风优惠，白天合成8毛5一度，晚上合成6毛5一度。又或者你住的是公寓或者黑心房东收的商业用电，这个账呢因人而异，你要细算。对于刚踏入社会工作的小伙来说啊，可能的确有点压力，毕竟取暖器便宜啊，一个冬天使用下来能他妈买好几个了。出门在外，我不是吓你，只是让你知道你选取的取暖设备啊，用了之后能不能舒服之余啊，还不能给生活带来困扰。别用的爽啊，电费出来人他妈懵了。当然壁挂炉也不便宜，我12月11号至16号家里开了3天的暖气，每天基本都是夜里的12点开到第2天中午12点。温度我设置的是23度，一共用了13方的气。说来惭愧啊，也是第3阶梯，每方3块9毛5，用了不到3度电，算上洗澡没做饭，一共花了75块钱，合成每小时2块钱，约等于每小时4度电，也不便宜啊。我们这儿现在的室外温度啊，夜里是3度到6度左右，室温在17度左右。而且我把我的房间密封做的比较好啊，70多平方的房子很小了，只要是漏风的地方全部被我堵住了。阳台我还加了隔热膜。如果是1月份，成本起码翻番。我一个同事家里有个1岁的宝宝，家里壁挂炉24小时不带关的，给大家贴下账单，自己体会下。集中供暖其实是比较舒服且性价比比较高的方式，一般价格在20到30元1平方，按房子的面积收取。100平方的房子大概2000元到3000元左右，4个月的时间，普遍能达到23到27度。我们这很多小区啊都有集中供暖，只是我住的没有。壁挂炉烧暖气，家里装修好以后也可以装，我家就是4个暖气片加上一个博士的壁挂炉，花了不到7000块钱吧。有自己房子的可以考虑，使用成本前面也给你算了，给你做个参考。取暖其实没啥省钱的招，当然如果你又怕冷又想精打细算，其实找几个低功率的取暖设备搭配使用，一个人还是能做到比空调或者取暖器爽一些的。在不同场景搭配不同的取暖设备，比如在沙发上刷刷剧、刷 B 站，盖个取暖毯，不挺爽的？在电脑前玩个游戏，整个加热的桌垫，再整一个
暖脚垫或者湖南的火炉，虽然丑点，省电又暖和。如果不是特别冷的环境，取暖桌垫都能省。毕竟有句老话嘛，暖脚暖全身。打完游戏、刷完剧刷累了，上床前把电热毯打开，不挺好的？可以考虑整个智能插座，起都不用起，提前打开电热毯。如果怕干，也可以买个水暖的电热毯，并不是说水暖的它就不干，使用起来确实要比电热丝的舒服很多。我用了3、4年了，挺好。特别是我用的水暖毯的第1天，当天就给父母、丈母娘全买了一套。大家把孝字打在公屏上，我操，不对，别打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。如果能帮到你，给个1键3连，10次不易。另外，近期我会更新曲面屏的钢化膜、水凝膜的视频，如果你有兴趣，记得点个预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